雨下得很大，很滑。我进超市的时候，第一步进去的时候，我右脚就滑走了。啊，怎么走的当时？当时我就这样子进去，然后这个扶梯我都扶不住了。超市方面提供了监控，显示姚女士在下行的过程中，最开始双手把住了扶手，后来开始往下行走，手离开了扶手，走着走着，突然右脚向前，身体向后，这个腿就呼一下就那个了，然后这个就卡在那里。什么原因呢？雨水肯定也有关系，这个电梯肯定很滑。电梯是铁的，铁的加水的话更容易滑。当时穿的什么鞋啊？球鞋。杨女士说，在同一个位置摔倒的不止她一个。另外一段监控显示，6月14号，一名女子没有把住扶手，也是往下行走时，一屁股摔倒在了电梯上。你假设说是这个大姐哈，因为你是手是扶好的哈，你在上面是没有行走的，她是绝对不会摔跤的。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很多这个上面大概摔跤有个30起啊，那99%的都是放开双手，然后直接在电梯上面行走了。责任的事儿你怎么看？那我肯定是觉得把超市这边呢占大份额了，肯定是主要责任是他们的。姚女士的丈夫认为妻子有一定责任，但电梯入口存在安全隐患，超市也有责任。因为我在我看来，他这个全部是后来补装的。那代表什么意思啊？代表他自己也认识到这个错误，这个整个入口设置是有就一个很大的一个缺陷。东西。首先它这个入口没有雨棚的，到当时如果说稍微下大一点点雨的话，这个雨水是横流的，它这个是个斜坡，看到没有，它的斜坡是往这边流过来的，然后这里会有积水，上面下来的雨水都是靠这个排水沟把它排出去了，所以假这两个排水沟正常运行的情况下呢，它就会是顺着这个沟一直流到外面去了，完全是干的那肯定是假的，因为我们从外围走进来的时候鞋底上会带过来很多水嘛，那所以说我们也是通过一直更换这个布，然后解决这个问题。因为我们这里的话，这个情况也是比较特殊嘛，刚好这个电梯出来也是这个露天嘛。严店长介绍，因地下超市受层高限制，电梯又要保证一定坡度，因此电梯直接搭到了户外出口，没有雨棚。不过他们在入口处放置了扩音喇叭，并张贴了提醒。事后经诊断，杨女士左胫腓骨骨折，医药费花了28000多块钱。他就说找保险公司，然后他是自己想的，责任我可以承担，但是由保险公司来赔。电梯的责任险它里面有条款规定的，是你超市的责任那一部分才能赔，但是没人来确定他那个超市那个责任划分还没有。那这个怎么谈呢？因为他那个电梯是正常运行的嘛，然后人是在上面走动的时候摔倒的，我们这边是建议他走司法程序了。杨女士的丈夫从协商角度提了一个要求，已经花了40000多，这次前期的费用，如果说你们要是公司超市这边表示一点诚意的话，先把前期这部分费用先解决，然后后续咱们再来沟通。严店长表示要反映给老板，他后来反馈老板的意思还是要三方坐下来把责任划分出来，按比例赔偿。目前杨女士正在考虑通过法律途径维权。要不要八黄金眼记者台州报道。